瑶族的过山板现在大都静静地存放在博物馆里，而作为动态过山板的耍歌堂至今仍活跃在连南瑶族的生活长卷中，成为研究瑶族历史和民俗文化的活化石。你把那地油，别你脏一点油来。啊，婆媳你婆了哪里？啊，婆婆了老家。耍歌堂是连南台瑶纪念祖先、庆祝丰收的传统民间盛会。相传农历10月16日是盘王的忌日，耍歌堂的日子就定在这一天。秋收完毕，以五谷丰登敬盘王。盘王是民间信仰中瑶族的始祖，过山榜里有这样的描述：盘王原是天上赐，先有盘古治天地，治得山原千条水，又治五谷珍珠宝。一浪扬过的一种种逍遥吉祥祝天堂，白烟火飘的龙姐姐，白烟火飘龙门姐。耍歌堂从祭祀盘王和游神大典开始，瑶族群众盛装亮相，精美的服饰、独特的长鼓舞、狮野舞以及所用的牛角、铜锣、五月箫等乐器都具有强烈的民族风格和极高的艺术价值。相传盘瑶的祖先走过了九州十府，终于来到连南定居。盘瑶后人用隆重的过九州仪式来追忆这段艰苦跋涉的迁徙历程。过州过府是耍堂的一个中心环节，围绕着象征性的州府，游行队伍排成长龙，每个州府都要绕行九州，循环往复，浩浩荡荡。这位领唱的歌手是有歌王之称的唐锣鼓舞，他是省级非物质文化遗产盘瑶民歌的代表性传承人。我觉得我们的瑶歌啊，如果没有人继承和去挖掘的话，就慢慢流失，所以靠我们这一代人去保护和传承。唐锣鼓舞多年来走村串寨，向老人们学习唱歌，搜集整理了许多瑶族民歌，还创作出大量新时代的瑶歌。
耍歌堂作为一种富有民族向心力的精神支柱，将瑶族凝聚在一起。千百年来，连南瑶族人以这种饱含着乐天精神的仪式，一次次重温着民族迁徙的历史。这是连南瑶族与祖先对话的方式，也是属于百里瑶山的家园颂歌。